着白色外套，以及走在后方戴着米黄色帽子、身穿同色系上衣一前一后走上囚车的，就是柯文哲竞选总部财务长李文宗和前台北市殡仪局长朱雅虎。两人28号遭检方以收贿行贿罪声押，经过一整天阅卷讯问后，深夜结果出炉，认定涉嫌重大，才准羁押禁见。就是这个结果有还满意吗？可以稍微讲一下。他们觉得其实李文宗是无辜的。李文宗被列为金华城案的被告，在羁押庭召开的2个小时后，律师快步走出台北地院，面对记者问话，不愿意多谈。同样被声押的前殡仪局长朱雅虎，同样也是威晶集团子公司鼎越开发的前董事长，羁押庭开了1小时，委任律师在开庭结束后赶到法警室询问药物问题，因为朱雅虎也遭到收押。想要提抗告吗？有什么想说的吗？律师会觉得其实朱雅虎是无辜的。检方的声押卷宗在28号下午1点送到台北地院。虽然一般来说律师阅卷完律件后，法院就能定定召开羁押庭的时间，不过这次检方再度出招。李文宗跟朱雅虎的羁押庭呢，检方是再度的出招了，跟当时柯文哲的羁押庭一样，申请了限制阅卷。北检持续追查金华城弊案不法金流，28号下午4点20分召开阅卷庭，让检方向法官说明阅卷理由，最后让法官同意，律师只能在法院的纸上抄笔记，不能拍照、录影、复印，卷宗也不能带走，增加律师挑战。而从下午6点50分，李文宗、朱雅虎依序召开羁押庭。从头到尾否认行贿的朱雅虎，案情急转直下，从担任证人到被告约谈变成羁押。根据了解，检联单位从威晶集团查扣的账册中，发现2次编列公关费，一次是1.8亿，一次是2.5亿，金额用途是什么，也是后续的调查重点。TVBS 新闻综合报道。